Action！ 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天地小厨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做一道菜，一道甜品。我开始做了。你要介绍什么菜呀？你要做什么甜品？我等下就准备了，我会给一个惊喜哦。你还好了吗？还没心意小猪，你要请个助理吗？好吧，那你就表演。去搞大。这个是我的第一料理饭菜。蛋糕是这样做的啊。看一下，哇，这样漂亮的蛋糕啊！哇，还有披萨！哇，你很厉害耶！你又做蛋糕又做披萨。20几吗？我们的菜记得要订阅我，按下小铃铛哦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天气小厨师，你要唱什么歌啊？小厨师，小厨师。我是一名小厨师，我会煮菜煮披萨，这道是我的菜，这份面粉是我的皮蛋，我有一份甜甜圈，我做好了我的蛋糕，时候才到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